危险行为，驾驶边开车边松开双手吃玉米，遭罚18000。去年年底，有一名驾驶在国道开车的时候松开了双手，他的双手没有握着方向盘就吃起了玉米来，正好被一旁车上的警察给拍到了，事后对他开出了罚单。不过驾驶不满，提出申诉，表示当时因为疫情严峻，他不想在休息站吃，才会边开车边吃玉米。不过这样子的理由遭到了法官驳回，法官认为说，如果想要在车上吃玉米，明明停了车也可以再吃啊。白色轿车在国道上奔驰，时速少说100公里以上，但放慢动作仔细一看，驾驶竟然双手离方向盘远远的，一边开车还一边掏出玉米啃了起来。好巧不巧，警察就刚好开在他旁边，马上拿起手机录影搜证，对他开出危险驾驶罚单。驾驶双手也没有放在方向盘上，于驾驶车辆而言，系无法立即作为变换方向或防御驾驶做准备，属于危险驾驶行为。事情发生在去年底，国道3号南下竹林路段，这位驾驶开的这一台百万名车是2002年出产的旧款，不但没有自动跟车系统，更不可能会有自动驾驶，手没放在方向盘，简直拿生命开玩笑。而这位危险驾驶收到罚单后，气得提出申诉，表示自己一整天都没吃饭，肚子很饿，在关西服务站买了一根玉米，因为害怕染疫，没有在服务站里吃，才会选择边开车边吃。甚至他还质疑警察用手机搜证不符程序，不能当作证物。不过法官认为，想要吃玉米，明明可以停车吃，更何况是开在高速公路上，因此驳回男子申诉，驾驶必须缴出18000元罚款，同时还要记3点违规。再看一次这惊险画面，嘴馋想要边开车边吃东西，这一根玉米的代价18000元，但是生命却是无价，警方也盼驾驶能从中汲取教训，别再开车耍特技。记者上面杨文豪新竹场报道。